大家好，我是 CC， 喜欢的小伙伴记得关注我们。相信大家都是起床困难户，每天起床都得跟床来场生离死别的告别仪式。之所以起不来，就是因为床太舒服了。为了治好大家这个通病，小编搜罗全网最奇葩的闹钟。这个闹钟看起来有点吓人，它是一个断臂的形状，但它作用起来却令你精神气爽，因为它是一个打脸闹钟。而它的发明者是一位来自瑞典的妹子，长得非常美，她可以说是发明家中的 Papi 酱。她一直在找寻能不让自己赖床的方法，所以她就发明了这款打脸闹钟。为了检验这个闹钟到底能不能行，她先在自己身上实验了一下。从视频中我们可以看到，这妹子真的是能下手啊，隔着屏幕小编都能感觉到脸疼。这个打脸闹钟每分钟可以转165下，直到把你打醒为止，就这速度不断打你的脸，让你根本都不想赖在床上，只有你起来把它关了，它才会停止。这个打脸闹钟把妹子的脸都给打变形了，看来这个打脸闹钟真的能解决大家赖床这个通病。而这个闹钟也有一个缺点，在打脸的过程中，它把妹子头发曾卷到手臂处了，这下可以说非常的清醒了。那些懒癌患者们可以试试，保证你上班从不迟到，月月都能拿优秀奖金。本期节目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